美国的有关政客一贯渲染中国威胁，抹黑攻击中国。这位情报官员的有关言论，充分暴露了他根深蒂固的冷战零和思维和意识形态偏见。美国刚刚过了第246个独立日，回顾这240多年，美国仅有16年没有打仗，这堪称世界历史上最好战的国家。美国传统基金会防务项目高级研究员达科塔·伍德曾指出，美国平均每15年就卷入一场战争。美国为维护霸权私利，屡屡违反联合国宪章宗旨原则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以让自身在经济、科技、军事等领域霸权地位，四处发动战争，制造分裂冲突，无理打压包括其盟友在内的他国企业，给世界和平带来巨大动荡和灾难。事实充分证明，美国才是世界和平与发展的最大威胁。我们敦促这位美方情报官员摆正心态，客观理性看待中国发展，停止散布谣言，停止发表不负责任的言论。关于英方的有关言论，众所周知，军情5处、军情6处作为英国情报部门，可谓是安插间谍的行家里手。他们发表无中生有、危言耸听的报告，完全是把他们自身不光彩的行为投射到中方身上。他们的目的是渲染中国威胁论，挑拨对立对抗。我们多次重申，中国发展的目标是让中国人民过上幸福美好的生活，而不是针对谁，更不是为了取代谁。这位英方情报部门的负责人应该去一去心魔，从黑暗的屋子中走出来，见见阳光，不要老是抱守零和博弈的思维，不要无谓树立所谓的假想敌。